孔康，这个乘坐各种的交通工具都有风险在，这是一定的。是是。但是呢，根据调查，在乘坐各种交通工具发生意外时呢，坐飞机的死亡率是最高的。真的？哎呦，因为它在空中，所以说今天我们就要聊一聊恐怖的飞行日志。好，张克凡是飞行员，有你这么肥的？不是，我不是飞行员，不是我，不是我。是我的父亲哦，父亲，父亲是空军，哎，我爸爸是这个空军，然后在后来再转民航机，他在中校从飞行官就转到华航去当 captain， 聪明，对，学的比较多、嗯。哎，那为什么会造成你坐飞机的一些阴影？哎，可是因为就是他，我小时候大概国小就每一年都会参加他们的同学会，嗯、然后一看到我不是叫叔叔就是叫伯伯，对，从国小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开始就觉得。爸爸的同学人越来越少啊！最后一次我去参加他们同学会，是我国小六年级。然后呢，他们这个当时候只来了两个，是吧？没，飞行学校入伍一班40个人，嗯，然后呢，国小六年级的时候，所有的他同班同学全到了，嗯，出席22个，一半。所以我自己在飞机上是从来不敢睡觉的。为什么呢？他梦见这件事出国，也不是，哦，那个很嗨，就是等于说我觉得如果在飞行的时候发生事情，你如果是醒着的话，你的存活率会高一点。真的吗？但是不要紧张了，我就是挫了，我就是比较害怕。只要你相信，就是每一次坐飞机的时候，就保险保到上亿，你就会没事。你知道为什么？啊，因为你没这个命，去里面上亿人，你知道吗？兵险买八份，你受益人就写马国险，他更不可能有那个命，双重保险，对对，压他就对了。哦，就每次你平安落地的时候就很失望的，也不是，就是你会，我觉得那是一种买心安呐、啊，就是让自己放轻松就好、嗯。了解。可是接下来跟你介绍这一位呢，以后如果当你坐飞机发现他跟你同一班的时候，请赶快。转机或 delay， 不要跟他一起上飞机。他是蒋伟文，因为他在同一班飞机上面，居然连续出现两个人往生，为什么？天哪！其实这是什么怪命啊你？这个其实呢，因为其实常坐飞机了，因为你要常坐飞机，你才遇到一些怪事情。不是，哎、欸。同时有两个往，你问这位机长，他有遇过吗？没有，对不对？我也不跟你坐飞机。同时有两个人往生，这个事情真的是挺奇怪的。而且因为我父亲在航空界很久了，他在那个华航到西北，然后到联航，现在已经45年的经验了。哇！他现在已经退居法律顾问了，所以他常常会收到很多不同的客人的 complaint 啊，或是任何单位有对他们航空公司的一些投诉，所以他听了很多怪故事。这是一个他们被投诉的一个故事，真实的。怎么了？就是说本来是有一个人呢、啊，一个老人家在坐着飞机的时候，突然之间，窒息了，不能呼吸，然后就找那个飞机上的医生来帮他检查。那医生的检查的时候呢，发现这个病人他有那个癌症末期的手册，然后就他真的就撅过去了，而且也救不起来。后来可是因为旁边的客人看他已经死了，就不敢跟他坐，就你总不能说哎这个死人坐你旁边好不好这样？天哪，没有其他的办法，也不能把他放货舱去嘛，这样就想了一个方法，就把他放在那个厕所里面。然后厕所上面也不能写说里面有死人嘛，所以写是故障，因为只有那个座位旁边的人知道这发生什么事。其实整台飞机上大家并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只知道今天医生来了嘛。就看这个死掉的老人家就关在这个厕所里面去了，那这个飞机就继续飞行这样子。后来就遇到一阵乱流啊，乱流过后，在离这厕所最近的一个位置上面，一个客人就心脏病发作，哎呦，然后就大喊说见到鬼这样子。然后就整精神很亢奋，然后在他这个心脏病发作的过程中，那医生又来了，就问他到底怎么了。他说看到鬼了，因为他在那个乱流的时候发现这个厕所的门刚刚有关死人那个地方呢，那个死掉老人把门打开了，而且还敲门这样，把门打开，把头探出来，所以他看到他吓到心脏病就是发作了，所以后来这个心脏病发作的这个人后来也过世了。那是这个心脏病发作过世的人的家人要告这个航空公司，为什么？因为在乱流的时候，那关在厕所里面那个老人家呢，在里面他不是被宣布死亡了吗？但乱流很严重嘛，就那个尸体呢，当然我们以为他死了，就他头去撞到厕所里面某个东西，因为他没有被绑住嘛，乱流他就撞到他突然就醒过来了，活了。对，然后回光返照，他就觉得自己怎么被关在厕所里面，他就用力敲厕所的门。所以当时呢，正在快睡着的那个心脏病发作的另外一位先生，就是听到厕所不断的有人在敲门，他觉得一个尸体怎么会敲门？因
那个死掉的老人家其实是坐他旁边的，所以他就很害怕，而且过不久这老人家还把门给打开来了，对，这头还探出来，所以他就吓到心脏病发作了。那另外这个在厕所被关的老人，其实后来因为是回光返照，他后来还是也过世了，所以就是一台飞机上两个人过世的故事，这个也太奇妙了，就是很奇妙。对啊，这该死的没死，不该死的也死了，最后他们不该死的也死了，是这个意思吧？不该死都死了。对，请问一下，当时请来那位是医生还是死神？经他手的圈过了，对啊，他是医生，你知道是很奇怪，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他真的是也宣布他死，因为他有死亡诊断书这样啊，因为你其实因为飞机上你也没有太整套的那个真的急救的，对不对？你顶多有一些应急的，对，没有办法。飞机上是这样，有状况的时候机长要广播或者座舱的广播，哎，有没有医生啦、来了，你什么科？泌尿科啊，上。对你也不知道什么，肾脏科上，急救再说。你上什么？兽医上，医生皮肤科啊，皮肤科哎。精神科上，反正就是要找个人来扛啊，万一出事情没有那医生啊，是他的，而且大家都指他嘛，医生是他，所以问题就是他扛就对了。从前没有医生敢啊，不能这样讲，那个救人一命。可是那个我们知道，这个当一个飞行员，尤其是战斗机飞行员，其实夜航是一个非常具挑战。那这个夜航的训练呢，曾经让饶世强先生你吓到。对，虽然穿民航机师衣服，以前我是英勇的战斗机飞行员。是哇，打不死的蟑螂啊！是，不是，再会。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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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不死的飞蟑螂。所以，在1985年很年轻的时候，十几年前，那时候从美国飞 F-16回来台湾的时候，我那时候是分别在花莲空军基地受训，是就带我虽然很年轻，但是我也是带台湾的更 UP 的年轻的飞行员，学弟飞，在一个夜黑风高的夜晚，晚上我们做夜间飞行，那要训练的话，可能都会飞双座，就两个座位的飞机，一前一后这样。什么机种？F-16前身叫做 T-38，教练机，T-38教练机啊。我们晚上飞行的时候都是一架飞机在训练而已啦，就单机飞行，就飞到正好在跟学生在指导啊，在看这个夜间船只的时候，突然间听到嘣嘣嘣嘣两声，吓死了，以为敌机来袭了。就刚刚你知道怎么回事啊？什么？我的那个油门啊，看踩油门断掉了。哇塞，那怎么油门断掉？油门卡在最大。哇，那怎么弄啊？因为后面有学生嘛，又不能讲。教官要很英勇啊，对不对？是。不要怕，不要怕。不要怕，跳伞就没事了啊。没有跳伞，跳伞也没事。速度太快不能跳伞了。几个机哦。四五个机哦，对，那个风力太大，不行，会超过极限。结果当然要很英勇啊，没有关系，教官在，不要怕，后面好好坐着。其实那时候手是皮皮抓，吓死了。现在就跟那个无线电跟地面塔台联络，这个飞机有出状况，什么状况？油门断掉了啊？那你在什么位置啊？两个位置嘛，第一个是没有油嘛，就是我们讲到 idle 就是慢车位置啊。那慢车位置怎么？准备跳伞？为什么？失速了嘛？对，准备要失速了。我卡在最大的位置啊！你卡在最大的位置啊！哇，精彩了，精彩了啊！不能跳伞。他就讲我的那个在空中的伙伴叫自求多福啊。哇，阿弥陀佛，自求多福。好了，头皮发麻。带学生嘛，表现英勇的态度了，飞回来了。边飞速度一直快啊，一直快。你怎么样？饶自强是如何死里逃生呢？更多恐怖飞行日志，下段带您一同了解。飞行安全拉警报，你隔壁坐的不是人。回来以后就发现说，哎，那有键盘，所以问那个空少，然后他们说你旁边刚刚没有座椅，他说怎么可能，明明就有座椅，聊那么多天，他发现厕所门打不开，那就算了，他发现他脚上怎么黏黏的，从厕所里面，也是要体面说，这个人你知道，突然站起来，拿着铁盒子往前。学生嘛，表现英勇的态度了，飞回来了，边飞速度一直快啊，一直快，你怎么办？拉往上拉，拉减速嘛，然后往上拉可以减速，可以减速啊，拉，然后就带战斗机嘛，飞，好像风吹，然后飞，然后就做蛇形，把那个前面能量换成是旁边的能量，所以就是这样飞到后面那个学生教官，可不可以轻一点啊？我快吐了，受不了。
回来。我其实真的很惊险，回来一直到后面把油耗完，准备要落地的时候，我觉得那个速度还是太快，正常落地的三倍的速度。天哪！那时候所有单位，连空军在台北的总部，每个都盯着那个荧幕看，大家都屏气凝神。你看姚志强到底多厉害？看罗志强啊！罗志强，跑道上。通通都是偶用偶用的这个消防车啊、泡沫车啊、什么车啊，指挥官车在那边。那时候也不知道什么胆子，但是就是一心就是要为什么？因为国家昂贵的器材，对对不对？安全降落可以，对不对？这个机在人在，机亡我就亡了。所以这个视死同归的精神，就怎么样把它飞了下来。飞到最后的时候呢，真的是千钧一发，最后就是拉，几乎要失速了，因为战斗机嘛好控制。完了之后再飞，再拉起来之后，最后。终于下去了，下去说：“赶快啊，什么都关啊，弄啊，把泡沫啊，完了，最后到后面，最后快到拦截网啊，停下来，神魂都飞了。所以落地之后呢，三个小时，我的手啊，中风一样。我还以为指挥官打你打三个，你吓死我了，惊魂未定，惊魂未定。然后，这个真的惊魂定完之后哈、啊，跟刘姐讲一样，到那个敞篷去看飞机，因为指挥官召见嘛，指挥官看到我说：哇。”真是国家栋梁啊，你知道吗？抖的手抖的，全身是汗。指挥官知道手抖吗？两只手抱着，不要怕，不要怕。OK OK， 你现在转身再飞一次给我们看。就颁了一个保护国家昂贵器材的，哇，厉害厉害厉害，飞安楷模。你是不知道，以为是做昂贵的那种模子，昂贵是像什么模子？飞安楷模这个奖杯有需要这么低调吗？对，低调，军方要省钱啊，对不对？那是在远地方还看不出，我远处看不出来啊。对，以为是做昂贵的，怎么一定要那么近？我们是低调嘛，我们低调。怎么要很近才看出来？真的好低调，这到底怎么？这什么？哦，原来是奖杯。哦，它上面有写，你看到没有？85年3月5号，哦，那一天发生的，对。驾驶 T 三八，空中飞行30分钟。哇塞啊，这个你们才听得懂。右发动机放炮，危险事件，处置得当。哇塞，就保卫国家昂贵器材，就这一个这个。哇，还有技工啦，还有这个。我想说，对不对？奖牌啊，应该有喝两杯回来的。死里逃生，是啊，硬换来的。刘平小姐。嗨，你们飞机起飞前有烧焦的味道，你想吓死人吗？天哪！刚刚我们在天在飞机上就是发生的状况哦，一般人都觉得说飞机发生事情，要么就机械故障，要么就是机师的技术，对不对？要么就是空服员处理不当。我今天要讲这个是在飞机起飞前，在开始在滑行，在进 runway 的时候起飞，即将要起飞的时候，就空服员完成所有的飞行的准备啊、然后客人的所有的前飞行前的服务都做完之后。就后来正要起飞的时候呢，一个椅子着火了，座椅着火了，哇塞！然后就没有闻到烧焦，然后火就出来喽，马上赶快call前舱有状况，然后马上停止，就处理那个起飞的位置啊。就是所有的客人全部下飞机之后呢，然后当然安排完之后就再搭别的飞机了。可是飞机被拖回去检查的时候，把椅座拉起来，椅座下面有打火机，所以因为碰撞的关系，所以打火石摩擦就让座位就燃火了。谁讲？因为以前没有限制客人可以带打火机上飞机嘛，以前是可以，所以掉到那个椅缝下面，一个10块钱，你不会去捡它嘛，掉了就掉了。就是飞机被拖回去，整个大检修，把所有的椅子全部拆起来的时候，发现这台飞机上面有200多个打火机。天哪，200多个不定时炸弹，一个10块拿出去卖多少钱？对，所以我这边要讲，就是说飞机上发生的状况，不是全然都是机师的问题哦，或是空服员处理不当，有时候是乘客的问题。是，了解。所以有时候乘客真的也要非常配合大家的这个指示啦。当然，有一阵子不是说什么那个不能讲电话吗？对。可是我上次看到一个情况，我觉得蛮好。就有一个人 gay 哦，就硬要讲，哇，整台飞机大家瞪他，这种人最过分，他要飞了，公愤。这个我就要补充了，真的在驾驶舱，军机跟民航机都一样，你讲电话听得到哦，有时候杂音，不，就一段话就进来，所以你会干扰我们在飞行的时候，万一有紧急状况的时候不能联络，真的是这样，因为我们那个所以是很严重，很严重。哎，那我问一件事哦，啊，请讲。我们知道飞机哈，在还没飞之前哦。那个机舱前面的那个，因为机师哦，可能不愿意让前面要登机人看到，会铺报纸嘛，
把他那个窗户全遮住。那不对，那不对，我不会这样铺的，不会，不可能。好，没关系，这不是重点。他铺 playboy， 不是真的有人铺吗？铺的。那因为我们每次出去，我们都坐商务舱。我有一次是从台北飞北京的时候，我们就不讲哪一家航空公司。大概飞机飞到空中，大概有一段时间以后，已经开始在送餐，在干嘛的时候啊，我看到那个从机舱那边呢、啊、出来。那个机师应该是有点醉，看得出来那脚步不是很稳。那也没关系，因为我坐商务最前排的第一个。那有关系。那里面两三个在飞啊，无所谓啊。他只有一个人出来喝有点醉。结果呢？我是看到吓一跳，因为他门没关好，所以机舱门是在拍来拍去的。我就看到奇怪，照理说那个玻璃应该是要透明的，怎么全部都铺了报纸？这是什么原因？赵哥，我简单讲好了。因为飞机上的那个辐射线哈，紫外线是地面上的一两百倍，所以有时候其实常飞的话，长什么斑啊一大堆的，有的没有，是那个辐射线很强，紫外线很强，所以在正常的飞机上，他们都有那个原厂的那个隔热板跟遮阳板，就像那个薄膜一样，有点银色金色的，对，银色，那个是标准的，对，有一些比较没有规范或者是比较不守规矩的航空公司，他就会拿报纸或拿实体的东西。就把它铺起来，为什么它不会热啊？不然这个晒太阳很热啊。原来我们是不会这样做的啦。柯凡，做军机巡演，对，你还上演《空中惊魂记》，这有什么好抱怨？这是一个非常无上光荣的事。那次很扯哎，因为我们义工队巡演都会去什么马祖、金门，然后马祖所有的岛都去过了，金门也是，但那些都是坐船。对啊，很好啊。那但是我们有一次要接到一个很奇特的任务，就是要去东沙群岛。哇塞，那是就坐军机了吧？哎呦，那就坐那个军机里面 C-13 栋。对，那我因为从小爸爸是飞行员，他是飞什么？他是飞 C-119，就是那个老母机。Yes， 就是人家跳伞在坐那个飞机。Yes， 那我对这种螺旋桨那种咚咚咚咚咚咚咚就很熟，我就知道那个很吵。所以我一早就戴耳塞了。你就算你戴了耳塞，你还是听得到那个螺旋桨打很大声，肯定的。咚咚咚咚咚咚。然后，大家，我们前一天晚上才刚刚结束那个义工竞赛，那个最超的。然后呢，完了以后就立刻这个任务就直接要飞东沙群岛。哇，那边好像也只有不知道几个连的战力这样。但我们去小型康乐，所以器材也没有带很多，绑好以后就坐上去。我跟你讲，所有人都累了，就包括我们那个带队的那个军官都累了，就睡着了。然后我就咚咚咚咚咚咚，不晓得为什么，我就忽然醒了。醒了以后我就往右边，因为刚好我是坐在这个，它有窗口，它是那种它类似是那种网状的，把你网状的，你就坐在那里，然后就还要绑起来这样。反正我就半不知道什么时候往窗户外面看。我发现有一个螺旋桨没有在转，天哪！哦，那省油，别怕，不是省油，他坏了，省油。然后我就你是要叫醒我们的这个军官跟他讲，还是说叫醒我的同梯跟他讲？然后我就不讲话，我就一个人在那边怕。后来呢，然后到了，终于降落了。你看一个螺旋桨也可以飞，降落的时候。我准备要迎接我的是那个东沙群岛，就是一片海滩什么的。哎，怎么还在？我回来了，还在松山机场，飞回来，而且他是刚好在中程之前他就折返。天哪，他应该有发现，这没发现还得了啊？继续开，就还在聊的。哎，你有感觉那个？我当时没在动，对，没不要管他了。这个为什么我在飞机上我从来不敢睡觉，就是因为有一次。我的那个等于说是我爸爸的同学，他那个不是飞行员，他是算机工长，是，他们从金门起飞的时候 C-119 就中线的时候以前，但才起飞没多久，一个就停了，然后再又想说，飞回来嘛，但是第一个又停了，那你就只能在海上迫降了，天哪，他老爸就睡着了。就所有人都出来了，就他老爸没出来，因为他睡着，没有，这承受不了那个下海的那个撞击力，所以我飞机上从来不睡觉，就是怕这个。对，没有没有，我其实那次你没叫军官也对，因为你叫他说，闭嘴，早就发现了，眼睛闭起来，好不好？眼睛闭起来，别怕，闭起来。好，杨伟是。飞机上有突然消失的女生，你是怎么样？你是坐飞机住的贵哦？不是，是要来这个节目，我特别打算给我父亲。哎呦，然后跟他讲，因为他收到很多的，通常航空公司都得到很多这个客人的 complaint 嘛。当然，有人要告航空公司，所以他事件很多。他就举例几个给我听，他
他曾经就有一个美国飞台北的一个航空的班机上面，是是是，有一个男客人啊，他就要告航空公司，为什么呢？为什么？他说他在这飞机上遇到一个女客人，然后很奇怪的行为，就他们那个班机并没有客满，他们坐飞机后面，说位置是比较大的，比较多位置这样，所以大概两三排才会有一两个客人，两三排才一两个客人。那他正好他从美国回来，旁边正好就有个女客人坐在那边，然后不怎么讲话，然后看起来很忧郁这样。那都没有客人嘛，有时候就会想要闲聊一下，都是东方人嘛，才发现他也是台湾人，然后就聊起来天。那这女生讲话都很小声，然后后来聊着聊着，这女生就跟他讲她这一次从美国回来的故事。原因是这个女的呢，她去美国投靠她的一个等于说她的未婚夫这样子，他们是这个通信很久了。这女的爱上这个男的，然后就把台湾财产都把它卖掉，然后决定嫁到美国去，去追这个男的，这样跟他在一起。然后到了美国以后才发现，这个男的讲的都不是事实，骗男的，他是个骗子，他工作也是有一搭没一搭，而且他还最严重的他有暴力倾向，天哪，他会贬这个女的，对这个女的很不好这样子。然后到那边去了一两年，他的钱都被这男的花光了，然后那男的又染上毒瘾，然后就他真的没有办法忍受这个男的，那没办法，他就身份也办不了。那没办法待在美国，他就什么就是没什么钱了，他向朋友借了一点钱就买了机票要回台湾，那他去美国投靠这男的时候跟家里也闹翻了，所以说他觉得他等于是两边都两头空，所以他非常难过，是，所以在飞机上他是不吃不喝，都不吃东西，东西来他也不吃也不喝，他也不讲话这样子，何必呢？然后这男的也是觉得很难过，不知道怎么安慰他，那后来这男的就去上厕所，那回来以后就发现说，那女的不见了，那想，这女的这飞机上这么多位置，可能这个女的躺一下上厕所之类的，别的地方去都有可能，她就不管坐下来。可是就过了很久，她看完电影，那女的都没有回来，她就觉得很奇怪，她就问那个空少或者空姐，就说：“刚刚那个旁边那个女的去哪里？”对不起，人家是机长啊，对，我没有讲机长，空少，眼睛瞎了，是不是？因为正常，我飞那么多年变空少了，飞机上这灯光比较暗，我看不清楚。对，我可乐可以加点冰，没问题。小打，我在冰上常被误认为空少，真的，因为太年轻，帅。他就问那空少空姐，他们都说，可是你旁边，他们就说，可是你旁边没有人啊。那当然，刚刚那经过的空少不是同一个人，但他们说你旁边刚刚没有坐人。他说怎么可能？明明就有坐人，刚刚聊那么多天。我操！他说你请那座舱长来，然后座舱长就过来，就带那个客人的那个名单表，也没有，就看。对不起，先生，你的座位是没有坐人。他觉得莫名其妙，怎么可能？不过他心里就想说。有没有可能？因为那个座舱长跟他讲，是不是有可能这个女的是别的座位的？哦，本来就换座位，所以我们座位上看不出来。OK， 他说那也有可能，不过你要不要找找看？因为这女的很难过，她不知道怎么了。就这样沟通完以后，就这事就不了了之了。那在快，这个飞机快要落地的时候呢，前大概15分钟，机长说待会要我们要降落了，要上厕所，就要赶快去这样。他想要赶快上厕所了。那不要忘记，这个男的是写信要告航空公司，为什么呢？因为他去厕所的时候呢。他发现厕所门打不开，那就算了。他发现他脚上怎么黏黏的，从厕所里面呢流出一滩血来，而且已经快干掉了。哎呦！然后就敲撞这个门，然后就会有这个空姐看到他，不知道他怎么发生什么状况，也发现有一滩血在这边，就请了很多人把这门给撬开来。他发现他说那个不吃不喝消失女生就在这厕所里面自杀了。哇！就真的有这个女生，他讲的故事也是真的。然后他非常的难过，然后就在厕所里面自杀，割腕自杀，然后就死在这厕所里面。那这个男的为什么要告航空公司？他觉得他们没有，就是他跟他讲这个没有尽责去找这女的，而且让他受到很大的惊吓。这样，我们都当过兵，在部队里面，尤其像这种空军啊，或者海军啊，甚至于陆军都一样，这个话不能乱讲。哦，你那边嘻嘻哈哈哈，等一下可能就要出事。真的，对。所以说，姚哥你在台东。哦，台东你是待也是待，你是待假想敌吗？还是待一般训练？都待过。OK， 战基地。你在那边当教官？对。一语成谦是什么意思？乱讲什么呢？我们从美国受训回来之后呢，变成种子教官，在花莲受训，训练学生嘛，哈，训练国内飞行员。那有花莲的跑道跟有些地方需要修缮一段时间嘛，啊，所以我们整个就飞机机队就移到台东自航基地去。是。那。我那是小队员小飞官嘛，不要客气不要客气，我有对那时候年轻呀，很年轻，我有一台小的福特的小破车，那我就载了一下堆东西，我就开车到台东去了。台东名产就是泡泡温泉嘛，对，然后吃点小吃啊，没事嘛。下班的时候大家都会三五成群，教官说偷偷世家啊，偷偷世家就就去吃东西啦，就是晚上去泡泡温泉，游山玩水。晚上的这个活动就这样，有一天下一点毛毛雨，
然后躺在这个下班了嘛，到这个教官休息室，那有一个黄姓教官，我们以前教官啊，一个中校，啊，他就一样嘛，惯例就是说，因为只有我有车嘛，他说，哎，来，客官，哎，我走，大家再去吃，然后去泡温泉。我就跟教官讲，哎，教官今天有点不舒服，嗯，好累哦，下点毛毛雨，嗯，明天再去吧。哎呀，没有关系，小雨有什么关系呢？我们就去吃喝喝，不然没有机会了。他居然没有机会了。我说奇怪，教官我们怎么又这么好了？摸着我，我那觉得也不是同性恋，对不对？很突然间就跟我讲这话。教官讲嘛，好吧，那车就发动了，载了四个人就去了。隔天飞行，我们又战战兢兢飞行了，飞出去。我们通常飞行都是做战术训练，所以一批一批就一队一队的飞出去。嗯，回来的过程中，当然在天上的飞机，我们大家都听得到声音了，无线电嘛，哈。我记得很深，印象他回来要准备要落地前的时候，他就在我前面。嗯，那我就在他后面大概1000尺左右的距离。是，突然间塔台就说，前面是某某飞机。赵哥，你的飞机着火了，着火了，就赶快跟我讲，志成你看一下，我们那时候代号讲，我看，哎，真的是着火了，而且火势还不小哦，因为在低空，而且瞬间火那么大，没辙，嗯，跳伞，那个飞机没有那么先进，那飞机是要前后座，要后座先跳，先拉，前座再拉，嗯，就这么千万分之一秒，结果大家应该是紧张了，一拉的时候，前面学生先紧张了，同时拉。就你知道拉的时候那个飞机啊，卡住了。模拟这个飞机这个座舱罩哈，要先弹开嘛。对。弹开我们往前走，对不对？弹开座舱罩往哪里跑？往后面跑。结果他前面的学生一拉之后，那个座舱罩一飞开，后座教官拉，正好后座教官罩弹开，哇，人出来之后，那个座舱罩砰砰的，天哪，21根肋骨全断。哇塞。力量大，就是那个跟你说没有机会的吃东西的那个，我那个教官，所以我印象非常深刻，非常难过，这是真正的故事。所以其实这个有的时候我冥冥之中会讲出一些，嗯，但是这个没办法，这都要事后回想，对，还有才会觉得哦是有蹊跷。好，安检不当呢也会引发机上大乱，是什么意思？会吗？像安检，以前我们早期的时候，现在什么？检查刀片啊，包括什么很细的东西，他都会把你挖出来。嗯，那以前没有。那有时候我一个朋友，他在航空公司，就是在日系航空公司工作。那他一上飞机的时候，他就发现，我觉得空服员这个观察力真的很重要。嗯，所以很多人想当空服员去面试的时候，傻傻的，有没有？嗯，公司一看这个快给他公公啊。所以说我们要去面试空服员，要邪恶的。不机敏，你真是太邪恶了，太有欧美，有点加点有点那个，对，所以。就是要有点观察力啦，因为我觉得这份工作将来真的是你不是看一个人是个人没事你就觉得没事，像刚刚讲就是说自杀的那个，嗯，如果空服员能多一点关心，对，他就没有事了。对，就那次上飞机的时候，我们那个飞机上空服员就看到一个女客人很安静的坐在那边，然后抱着一个铁盒子，小小铁盒子坐在那边。那一路上我们在发纸巾啊、发餐的时候、发那个点心的时候，很多客人都开始吃啊，他们有一个人默默的坐在那里。就飞快要也是要起飞的时候，这个人你知道突然站起来拿着铁盒子往前冲到那个逃生门那个区域，你知道他就拿着那个把那铁盒打开，里面好多那个针灸的针，你知道他就往自己脸上这样子刺啊，所以我把空服员都吓坏了，你知道吗？可是我们空服员不敢叫啊，所有的客人都吓坏了，他自己满脸都是针啊，那是针灸的那种，是，有些很长，有些短的，就刺自己啊，就赶快空少来，赶快把他制服啊，你知道吗？然后就觉得他的精神状况是有问题的，然后就在飞机起飞前也避免了这个，也许飞机起飞之后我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擦完把门打开你们就挂了，我跟你讲，对，我飞机真的碰过一个这种的，就是他也是精神上有点问题，然后。他在这飞行的当中，在高空当中，他有幻想，觉得是有人要害他，所以他就起来大喊大叫，然后跑过空少，大家不知道他去哪里，想要抓他又觉得不知道他怎么了，他跑去门那边要去压那个舱门，用力的压那门，可是因为在高空中那个门是不容易开的，就算你这样用力压，他是要很有巧劲用力压，他怎么这压不开，就已经有人把他扑倒了，再给他压个几分钟，他可能就把他压开，他会爆开来。说空服员也怪怪，不是吗？有一个航空公司，他的 slogan 不是说相逢自是有缘，什么某某以客为尊，然后就有一个空服员不知道他哪一个筋不对，他说相逢自是有缘，我们以客为尊，我先干为敬，自己把握。真的，所以有这一卡，然
啊，不然就每次看到机长就说机长抱我，然后就啪跳上去了。这故事还有前半段，这前半段是奇经怪异的空服员，还有什么夸张事迹？搞笑内容千万别转台。窗外神秘火光重复播放当时灾难。我发现为什么外面好像不远处还看到有那个飞机的那个亮灯，觉得是一个。在同一个航班上一直接到这样子的，哎呦我的妈呀、啊！不然就每次看到机长就说机长抱我，然后就啪跳上去了。这故事还有前半段，这前半段是他去程的时候去巴厘岛的时候，他是客人是跟他要饮料。可乐、哦，他很有名。可乐，然后他把那可乐是装纸杯嘛，他把纸杯挖个洞，把手指插在那个纸杯里面倒可乐给客人喝。就客人把杯子一拿起来的时候，可乐就洒了他满裤都是、嗯，所以客人就 complain 说：“哎，这个空少怎么搞的？”就因为那个是一个 happy fly， 所以客人就是啊，算算就没跟他计较。就回来的时候，就有个客人跟他点的是 whisky，、嗯、那 whisky 是用透明的胶杯，就不是纸杯，他就没办法挖个洞啊，手指就插不进去。他就把酒倒了大概就是八分之一满之后呢，好给客人。客人正要拿起来的时候，他说：“相逢自是有缘，什么什么以客为尊，我先干为敬。”啪，就把那个 whisky 喝掉。客人就觉得你这人怎么这么怪啊？就投诉嘛，投诉做厂长。就这个人一落地之后就被公司通知，就是去做检查，就发现他的精神啊已经临界，就非常到很高的临界点了。后来发现就是因为他失恋被女朋友抛弃，精神完全崩溃，真的，他留职停薪两个月、哦，想当机长啊！哇塞，那万一机长要来你端咖啡进来，好一句来着。哎，弄这个，哇塞，飞机啊，不得了啊！对，乱推油门耶，这样，对，都疯掉这种人。对啊，所以这个要好好照顾自己的健康，真的。对对对，这个人现在应该没有在做了哈。这个后来也没有再复职了。啊，那就好，那就好，不然害死爆了。对啊，过两年就看他穿个机长衣服这样。要上飞机，你干什么？上飞机，对，他混，要混，对啊，我跟着走，有没有？哇塞，今天真的要那么晚？对，一上去乱瞎了。好，哎，孕妇到底在飞机上生产的那个几率不高嘛，对不对？嗯，是不是？通常怀孕6个月是 not allow， 就是登机的啦，除非你有特殊状况，有医生证明你可以登机，你才可以登机的。嗯，那有一次我们就是在飞机上工作，因为我们知道空服员没从厨房一转出来的前面第两个位置呢，哦，以前现在都有规定，就有特殊的人身份才可以坐在那个逃生门的那个最近逃生门的位置，以前是没有的。是好，那两个一对男女就在那边非常的恩爱，那女的已经怀孕了，那我们想说啊，他们两个就是非常恩爱的夫妻，就开始送餐，送餐到最后的时候要收餐完的时候呢，看着那女的开始就叫痛，哎呦，就要生了，就像啊要生了，那当然就广播啦，就来一个什么兽医什么的，然后果然那个地方很奇怪，每个 flight 不知道为什么都会有医生呢、欸。嗯。OK， 哦，这是非常 lucky。然后那医生来了，那医生来就确定他已经真的要早产，那当然要家属签名、啊。签名当然，就刚这个人很亲密的想，哎，先生要签名，我不能签，我不能签，我不能签。我说，为什么不能签？我不是他先生。那我心想，哦，那你们刚刚为什么两个这么亲密呢？就是壮士夫妻这样子。嗯、哇塞，就不是，后来才知道，就是那个男的是小王。小王 OK 的，没什么。哇塞，就看奇怪，他不，这个旁边男的一脸发白这样，死了。哎，可是有传说是这样吗？真的是在飞机上生了以后，他可以一辈子坐飞机？是的。我曾经遇到一个学生，然后他说他现在想考空姐，他说真的哈，我从小到大哈，我都坐飞机免钱呢。我说真的、啊，他说对呀、啊，因为我在飞机上出生的，就是我在前两天遇到一个女生。他说我在飞机上。其实他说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其实常常遇到，为什么？因为很多人向往拿绿卡，拿美国的这个 license， 所以呢，他会到了7-8个月的时候呢，他穿一个大衣去到美国是胖的比较多嘛。对，你亚洲人胖，你不能说我怀孕哦，你是歧视我，所以他就穿个大衣就鼓个大肚子就到美国，没有办法在那里生，然后就直接在飞机上生，更他也拿不到绿卡，他是个无国籍，没有绿卡吗？你现在飞到北极的话。那你就是你的小孩叫爱斯基摩人啦，真的真的哦，真的一个国家的领土。你看在下面，哎，请问你的护照，北极，你的哪位啊？科威特就是科威特，东海嘞，东海嘞，东海就东海就东海。哇塞，那你对啊，东海应该所属飞机是哪一国？东海是有什么？不晓得太平洋什么岛、关岛什么的，反正就是你所属的这个地域是在哪里？
你如果是伊索比亚，你就是伊索比亚人，就这样。哇塞，好衰，他妈在伊索比亚生。对，然后飞飞，哎，对不起，你最近的是无人岛。念这样 ，OK， 哎，志强哥，你带菜鸟飞行员飞行，会很害怕？有一次，我带学生飞行，我讲一个例子就好了。两架飞机出去嘛，台湾因为数值要求很高。所以在飞机飞的时候，我们都要三尺四尺左右，就很近，就一定要这么好的，就感情好就对了。感情好，所以这个要训练技术。所以你之前在做什么同滚啊、负一滚啊，你都跟着哦。我倒飞你还是跟着哦，我转一圈你还是跟着哦，我怎么爬你要跟着。好，跟到一个阶段之后，望向大海 ，OK。赵哥，我们开始训练了啊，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开始，准备好，两架什么要展开训练嘛，对不对？好，我就下令了 ，OK。有时候我们无线电要为了要模拟在战区，无线电保持寂寞。头盔 ，OK， 示意点头一下 ，OK， 我这学生也很非常的英勇 ，OK， 没问题。我想说 OK， 透懂啊，开始飞了。结果他要往这边飞嘛，对，飞开我们才可以做什么训练嘛。突然间，哇，来了，往你这边飞，往我这里飞。我告诉你，哎，这一秒钟我马上推啊，我推下去的时候哈，我的飞机推下去的时候，我就觉得我的座舱罩被他那个翅膀扫了一下。哦。可能哦，哇塞！赵哥，我跟你讲，他是会错意了，是不是？他搞不清楚，他一定赌了。你这教官很久，真的，真的。那也不要一定点头，我让你再点。他也不用以身相许啊，对不对？哇塞！真的，这前面这一秒，我就这样下去，还好没事。他也不晓，他老兄还不晓什么情况。哎，安诺，行了。教官去哪里？教官去哪了？教官，哇！赵哥，我跟你讲，真的，人在要往生的那一刹那，祖宗八代都想过一遍了。我跟你讲，我要死了。是的，尿裤子，真的，我吓到，真的是屁股尿的，真的不骗你。他那天你下飞机，你们二话不说，手大出来先上场，你们那么软，先大出来输赢这样。他后来一下飞机先去换裤子，真的，那是已经来不及了。来不及了，然后旁边就报教官，你后面有黄黄的，这个会吓死啊！真的，所以后来下来之后检讨，他马上就停飞了。啊，他后来就没办法，因为他去做一些精神的测验，他有点兴奋，不，他有点那个会。突然间的失忆，或者突然间那个脑袋会中断。哎呦，哦，这很危险嘞！这种你也敢带飞，太厉害了。我也不知道，那你干脆带我飞好了，不安全一点。听我们真流汗、哦，这个太恐怖了！哇，飞机这样过来，我天哪！姜伟，有一班飞机经常会收到谜一样的抱怨信，什么意思？这我听到的时候我也是很惊讶，可是因为他的法律顾问嘛，收到很多这种信件，那种抱怨的信件正好在同一个班机上面出现了很多次，那航空公司也不知道该怎么办，那这一班飞机是在美国的内地，然后是他们所谓的 red eye， 就是红眼班机，班机就是晚上飞，晚上飞的，然后早上到这样子。那因为美国很大嘛，有时候你凌晨出发，你早上那个在刚刚凌晨的时候就是太阳刚出来就到了这样子。因为它本身这个国家本身就有时差嘛，对。那有一个同一个班机，他们常常接了一个 complaint， 就是客人在登机以后呢，因为是凌晨的，他们会有点宵夜。宵夜完了以后，他就放电影。放电影的时候，他们就叫你关窗户。他就请客人把窗户关掉。那因为是凌晨，就很多客人觉得外面是黑漆麻乌的，不用关，不需要关窗户，就忘了关了，忘了关就看电影，要看电影或者吃他东西干嘛。然后就有的客人，他就突然就发现说，哎，为什么要黑黑的嘛？他发现为什么外面好像不远处还是看到有那个飞机的那个亮灯。哎、有另外一个亮灯在不远处，过瘾。那因为是美国的本土，他觉得说会不会是另外一个航班？他也不以为意，因为客人不会想那么多。事实上不可能那么近的，不可能有那么近的飞机，而且跟那么久。然后再过一会，他又在抬头看，还是有那个亮灯呢，还是看得到。哎，这次这个亮灯怎么越来越不一样了？他那个 complaint， 因为他发那个亮不是亮灯，是变有点像火焰的感觉，而且发现那另外一班的航向因为是黑的，他只能模糊的去看，然后猜测，他觉得是一个着火的飞机往下坠的样子。那他们第一次接到这个 complaint 的时候，觉得客人一定是精神错乱，就不去管他。但在同一个航班上一直接到这样子的 complaint 超过10封以上，直到有一天连一个机长都说他也看到类似同样的状况，但是大家都不敢说而已。所以他们才发现，在这个他们去调查这个事情，才发现在这个班机的航线上面是有坠过机的，然后是有烧过飞机坠下来，所以他们就一直说了这样，就一直看到。对，所以在这一个航线上面，他们有说了这种离奇的、灵异的现象。好可怕！离异现象不是说只看到人，是可以看到整台飞机，连空中哦，固定的时间的那个点就开始来一次，这么恐怖。
张浩凡，你坐飞机梦到往生者，嗯，就对，我也是跟，你终于盯不住了哈，还是睡着了哈，我睡着了，我那天不知道为什么那天飞很远，十几个钟头，每天受不了，那就跟赵哥去录南京。南京那一天我们一起录影，两年就录四年前，对对对，四年前是。然后我第二天要去广西，我回广西是再录一个再回来。我那一次就吃完泡面觉得很舒服，就睡着了。嗯，我在睡着的时候，我在飞机上从来没有睡过觉，那天我睡得很舒服。然后我梦见我在一艘船上，大概很像那个湖，一个湖很平静的湖，然后呢有两个小孩子，有三个大人加我，我们总共六个人在那个船上，然后在那边 BBQ， 然后很开心。你有这么饿？就他们在端烧烤嘛。好，然后呢，哎，就醒了，就很舒服，很甜美的一个梦这样子。醒了以后呢，然后哎。也是半夜，然后我们就先就很冷，那时候很冷，嗯，然后我们就走，哎，我就从那个通道往下面那个行李，因为我比较后面出来，因为那时候我就没有要求要坐商务舱，我是坐经济舱，比较后排的，嗯，可以躺平睡，因为那一单没有什么人，然后我就走上去，我就看，咦，就发现一个长长的木箱，一个长长的木箱被推出来，对，推出来，啪啪啪啪啪，五人，天哪，然后我就想说，诶，刚刚我是摸了三个大人，两个小孩，跟你在 BBQ， 对啊，就一起玩这样子。你也不认识这些人，在梦里面根本不知道他们谁。我不知道，我就是，但是我很清楚是在一个船上，然后三大两小嘛，然后在 BBQ 嘛，对，然后就问了那个，这是我们这个这他那个是，对，啊，是，那他们要回家，对，回广西，对，然后。但是他们这五个人是在游湖的时候火烧船走，我梦到跟他们 barbecue， 所以我在广西应该那几天的磁场比较弱，不是你要不要叫车先走？来，四年前的事没关系的，现在过了，那我就放心。可是我不觉得有恐怖，但我真的觉得很安详。对，也许他也没什么恶意啦，没有没有，因为他们也是要回家了。这很简单嘛，这不是你带他们走，就是他们带你走嘛。还不会，就是你带他们，带你走，要不然你应该是回广西，坐飞机回去的时候也没不好，怎么有缘分跟你坐同一班？所以我现在连上机前我都不吃泡面。OK， 怕睡着。开飞机呢，虽然是一个非常科学的事情啊。然后几乎每一个人都是学这种科学出身的，但是还是要有一些忌讳哦。对，刚课本讲那个哈，让我想到一个也是很难过的事实啊哈。以前我也讲，我以前在飞战斗机在花莲基地嘛，那花莲基地除了跑道，我刚刚讲跑道老旧之外，它的营舍也老旧了，需要做修缮，有这个经费修缮。我们队长他是不基督教还是可以就忘记了，但是呢他不会铁死，他很相信这个。要动土之前呢、啊，大家拜拜嘛，他就跟着拿着，虽然他不会念，他就跟着我们大家拜拜，我们就有做这个拜拜的仪式，然后对，然后挖土机就挖，所以我们有做这个仪式。我隔壁队队长呢，他好像也是天主教，他们据说就没有做这个仪式。OK， 那这个队长他的住门就对住在我的对门，那那天挖土机来了，就在他们的这个中队哈、啊、前面就挖了。两个小洞，还有一个大洞，没什么事嘛。回去之后，我晚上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什么样的怪梦？哎呦我的妈呀！没什么事嘛。回去之后，我晚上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就跟刚刚课本讲的一样，我就梦到，队长还有我两个学生，就是来找我，就是大家聚聚啦，看看电视啊，玩，但是没有结果就对了。后来我要找他们说，哎，不见人，怎么不见了？也是隔天，我们就各自走飞行任务去飞了嘛。这个队长呢，他飞了一架飞机，是双座的飞机。OK。他带了一架单座的飞机，是这两个都是我的学生，总共三个人，就是两个小的军官，一个大的飞。那他训练他当长机嘛，哈。那花莲在下午的时候都有山岚，所以在我们回来的时候一两千尺都有山岚，薄薄的云层，看不清楚。
这三个都是顶尖的飞行高手啊，还有一个是国外受训回来的。莫名其妙，好天气回来的过程中，突然一转个弯，三架飞机撞了。白天呢、欸？白天。天哪！也没什么坏天气，什么都没有。没有，所以后面事后想，而且我讲了，这三位都是顶尖的飞行员。而且挖三个洞，事后两个小洞，一个大洞。哇塞，好可怕！而且莫名其妙，我前几天就梦到他们来找我玩。前几天。不是，就是事情发生了。哦，我就前几天还来找你，不容易啊。那我们这段故事我们就不听了。飞行对我们人类来讲是一个非常不自然的事情，所以在飞行上面遇到的事情会让你印象很深刻。但是呢，这个不要怕啊，这些飞行员们他们都有一定的飞行素养，然后这些空服员们也会帮助你。要上飞机的时候，就是多投点宝啊，相信就没事。好，今天谢谢大家，谢谢。